总之称对方为妈妈这件事情我没有太抗拒哦，他只要对我很好，我说都可以。大节日大家回家之外，我连母亲节、父亲节、我妈的生日、我爸的生日，我都把他带回去。然后你爸妈都还不知道，完全不知道。家人好像就是真的是笨笨的，然后我就把那单子传给他看，他来看说：“哥哥，你怎么有配偶？” Hello， 欢迎来到这一节跟老师上床，我是你们的沈老师。今天的人是大麦，嗨，好久不见，我是大麦。这是一个同志的频道，每次老师来宾坐在床上纯聊天。大麦呢，上次来呢，就是因为仙姑的关系，营造了一个非常好的姻缘。是，她跟她老公结婚到现在呢，已经有4年的时间了。我先问大麦一个问题，就是你觉得同婚到现在对你来说有什么实质的意义吗？曾经很久一段时间自己是没有考虑过这个问题的，就是那个时候你跟男朋友相处，你也没有考虑到婚姻这件事情。可是同婚一通过之后，这件事情列为人生的考虑，可以是选择之后，我觉得对我来讲，它是一个非常美妙的事情，就是感谢政府，让我们也可以有这个权利。感谢政府，因为个性的关系，我是一个必须要有另外一半的人，但是有时候在男朋友阶段，老师你会不会曾经在那个时候，他有可能会是你内耗的来源之一？你的男朋友？我老公吗？没有男朋友，男朋友吗？是，那就看那男朋友是谁啊。有的男朋友很体贴，很好啊。对，有的就是渣渣的。情侣还是对，情侣就是还是会有这一种问题。但是我觉得结婚之后，变得事情好稳定哦。然后你有一个很稳定的人在身边之后，我就觉得整个生活好顺哦。好，我想听一下，就是比较实质的，是啊，比如说什么报税啦，什么医生什么手术同意权啊，什么这些有影响到你的生活吗？报税没有影响到，因为基本上报税现在太方便了，就是你多那些税金啊、联合什么东西，对我们来说没有什么太大影响。但手术真的是，我在结婚之后总共动了3次手术，那因为手术都必须要全身麻醉，那全身麻醉就必须一定要有家属陪同。但其实说真的就是小手术，就是好了，其中一个是疝气手术，那你就也懒得跟家里讲这件事情，省得他们白操心。那如果没有结婚的话，他们就必须要从南部上来陪我，或我得要下南部开刀。所以我觉得有另一半这件事情在手术上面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方便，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。我个人觉得结婚后啊，对我来说比较能接受是，我无法叫我老公的爸爸妈妈说爸爸妈妈，我都叫他们的名字，因为他们是美国人嘛。你对于这个对于这个婆媳关系，你有什么看法吗？老师，那我额外跟你分享，其实我是一个我不知道怎么讲。我以前的男朋友带我回家里的时候，我就会总之称对方为妈妈这件事情，我没有太抗拒。我曾经有一任男朋友，因为他是跟我在一起的时候出柜的，然后我是半夜被叫去他家下跪，然后听他妈在发飙啊、摔杯子啊、要跳楼的。但是后来他妈妈对我很好，然后我也就跟着叫妈妈了。对，那所以这样也没有结婚。没有结婚，就是不对的时间。没有，所以就是你根本就你没有这个问题。我没有这个问题，所以随便叫妈妈不叫爸爸对你来说，对，超级就是觉得他只要对我很好，我说都可以。他明明就不是你妈妈，对，你心里要怎么克服这个障碍？完全没有障碍啊，对我来说，因为他在外面都会说我很像他另外一个儿子，就他妈妈的转变之巨大的。我没办法，因为他毕竟就不是我妈妈，我很难叫他妈妈Mom Dad。我叫不出来我好自然的，而且我完全没有半点那一种，就是出去吃饭，我就说，妈妈，我帮你点什么？妈妈，我帮你点什么？所以你们也完全没有什么过年要在谁家过这种问题，对不对？过年基本上我们就是蛮开明的，就是他回去吃除夕年夜饭，因为他之后就没有行程，所以我就约他下来台南，因为我们台南家里比较多人，然后就打麻将啊，有一些娱乐活动啊，就是也比较好玩，我就约他下来。那问一下，那除夕那天晚上你是在哪里吃饭？我在台南吃饭，他在台北吃饭。他是台北人，你们所以除夕夜是必须要分开吃。是我们家也没有太就是硬性规定，就是要怎么样就怎么样。据我所知，你们2家是不知道你们结婚，你们2个是没有出柜的。是没错，所以当然没有这个问题啊。对，我也觉得我家人好像就是真的是笨笨的，因为我的先生那一边，他的家庭是他有一点原生家庭的问题，他跟家里本来就不太来往，就是真的是大节日回老家拜拜之后不太回家。那我是很喜欢带他回家，我除了那种大节日带他回家之外，我连母亲节、父亲节、我妈的生日、我爸的生日，我都把他带回去。然后你爸妈都还不知道？完全不知道，但我妹知道。所以你家只有你妹知道？对，而且这还是个意外，所以大家小心报税的时候。你会有配偶栏，如果你真的想要藏不出柜的话，不要随便把那个报税单给家人看。我妹就是在问我报税的问题，然后我就把那单子传给她看，她来看说：“哥哥，你
你怎么有配偶？才发现你结婚，对而且才发现我结婚，刚刚你妹本来就知道你是 gay 吗？不知道。所以那时候才知道说那个配偶是男的。是因为我先生在我妹发现之前就已经很常去我们家了，所以我妹就说好了，其实有一点感觉，但看到还是会吓一跳这样子。OK，对，这蛮有趣的。可是为什么不出柜啊？原因是就是因为怕爸爸妈妈都不接受吗？我跟我妹讨论过，我们的心态比较像是他们问了，我们就会承认，但他们没有问的时候，我们不想要主动提。可是你妈妈都主动的说，哎，怎么那个配偶怎么没有来家里吃饭什么？是然后你妈妈不知道你们结婚了，不知道我妈，但你妈妈也认为他是个好弟弟。对，我另一半真的是一个很好相处，不像我这么爱讲话。他到一个地方就是温温的，然后家里人蛮喜欢他的 OK 因为他就是聊天啊、打麻将什么的都还蛮符合他们的口味的啦。老实说是这样。所以就算说你出柜，爸爸妈妈知道他是你的另一半，应该也非常容易接受他。哇，这我就不敢讲了。我我妈相信应该是可以，爸爸就没有，可是不太敢想象。大麦，我觉得你到这个年纪，就算父母不接受，是他们的损失，因为他们明明如果接受，就多了一个儿子，多一个可以孝顺他们的对象。是，然后他们不接受，你们两个保持距离，反而爸爸妈妈是需要被照顾的人。是，到时候顺其自然了。他们要是哪天问了，我就会讲了。我觉得讲是好事，我就会让你们父母跟你们的关系会更亲密。好的。之前大麦有来过节目，他有讲过说他以后结婚是一定要有小孩，他这辈子一定要有下一代的。那请问一下，这个关系目前如何？老师，我稍微纠正一下，我不是结婚要有小孩，我一开始没有打算要结婚，但是我要有小孩。你这辈子是想要有小孩的人，而且我的小孩是来自于，可能会有一点政治不正确，就是我的小孩是来自于传统家庭压力，就是我算是我家的3代单传，就是我阿公是独子，我爸爸也是独子，我也是独子。那我自己也希望有小孩，再加上我爸爸妈妈很希望我有小孩，所以我那个时候是有点想要存钱到国外去。生小孩这件事情的，但是后来因为结婚了，所以把那笔钱拿去买房子了。对，这是人生的一个岔路。但有机会的话，我还是蛮想的啦。所以现在并没有在你人生中就是排名前面几个要完成的事情，也是有，但困难度变高了，因为钱都拿去买房子了。因为最近台湾通过那个人工生殖法嘛，对，把男同志排除在外。已经通过了吗？通过啦。哦。就是现在异性恋的男女跟女同志可以人工生殖法，但男同志不行。所以男同志要有小孩，要有血亲的小孩，他必须到国外去做那个代理孕母。是。那少说的话就是200万到500万之间。没错，没错。你认为这样的决定，你个人觉得如何？我们现在讲个人的意见而已哦。个人哦，为什么要把男同志排除？主要是女生的，就是愿不愿意，就是这个有一些你知道观念上的问题，还需要沟通。首先，我觉得我是非常赞同人工生殖法的。那我觉得小孩真的是不想要的就不想要有，可是真的很想要有的，我们到这个年纪都看过他们那种很辛苦的样子。对啊，很想要有的就应该让他们就比较容易的拥有，对，这是比较人性的想法。对，我是觉得是这样子。那我觉得我身边也非常多同志的朋友，他们有到国外去生小孩了。可是国外就是我觉得花200，这好多钱哦。对，而且真的很奔波。那一段旅程听到之后，你真的是会觉得真的很辛苦。我个人是认为啦，就是我们应该用平权的方式，就是像同婚合法也是个平权的方式。我觉得为什么在代理孕母这方面就是没有办法平权？为什么把男同志单单的排除在外？我个人认为这很不公平。但是这些观念要改变，什么还需要这个明代啊什么去慢慢厘清大家的观念，让大家能够同意这件事情。而且现在台湾少子化很严重，如果让同志们更容易的有下一代的话，不是能够帮台湾有更多的孩子吗？是，我觉得是，但也不错啊，起码通过了，先跨进一步了嘛。对，同志们还要再继续的努力下去。是，老师，你想要生小孩吗？我想要生小孩，我年轻的时候想，我刚刚正好跟你讲这件事情，是我年轻的时候很想，大概在30岁到45岁以前，是，可到45岁以后我就放弃了。因为我真的觉得我年纪太大，跟就是你的想法改变，你那时候不会想在生活上多这么大的压力来把自己给压垮。我觉得，可是我在你这个年纪的时候是很想要有小孩的，是，就你人生已经改变到你要慢慢想到养老什么的时候，你不会想到那个时候再来一个小孩吧？他会是你的人生遗憾吗？我现在觉得不会了，因为我现在已经快60了，你知道吗？他就是反正你就错过了时机，对。所以你刚刚跟我说没关系，放在以后再想。可是我就告诉你说，你越晚想，它越不会发生。好，其实我有偷偷再去算一次命，40岁，看看是仙姑说的吗？不是仙姑说的。是40岁。是。好了。
2年后呢，我们再找他们来看一下，看一下有没有那个。但我现在就是没有让我觉得一定要去实现它，但有机会我会，但我没有把它当成一个努力的目标，或者是说一定要实现的目标。但我内心还是想的，但就是随波，因为你真的不知道那时候心态会如何。尤其是这2、3年，我的工作忙到让我觉得天哪，我连自己的狗狗我都觉得它被我放在家里，很少陪它玩，很可怜了。哦，by the way，对。大麦呢是蓉蓉花园的负责人，是，所以呢，如果各位有宠物安葬什么的问题的话，我把大麦的那个 IG 放在下面。大麦 IG 很精彩，他放了很多穿很少的照片，所以大家可以去看。顺便你们想支持一下，就是他们的宠物殡葬业的话，大家可以去参考。我个人的狗狗是交给他们做最后的1里路，我觉得做的非常好，跟让我非常的安心，所以沈老师大力推荐，大家可以去找蓉蓉花园。是，希望各位喜欢今天节目内容，喜欢的话不要忘记帮老弟按赞分享。每个礼拜都直播，按个小铃铛鼓励我一下。现在老师要跟大麦玩个游戏啦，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还是很复杂？现在只有3个答案哦。真的假的？很复杂。好，第一个，结婚后关系比较有安全感。真的。结婚会让你更快乐吗？真的。结婚会让你更快看到对方的缺点吗？他没有缺点。我的天啊！好，真的。我们有时候会比较像室友。假的。他才结婚4年，结婚后2个人的政治立场必须相同。我们本来就相同。这题我也觉得，我跟我老公也是相同，但是我觉得不相同会很痛苦。会很痛苦。我看过我身边朋友吵到一个。好，同志朋友们，对，都爱自己一点；不是同志朋友们，都爱同志一点。我相信世界会好。谢谢馆长，拜拜。你有没有做一些下腰的运动？我做了以后，我腰就没有腰痛过了。哦，好的。那个仙姑到现在不知道还有没有在继续营业？有啦，听说是有。哎，是因为我有朋友很爱算命的，还是持续有在找。去找仙姑。是。仙姑结婚到现，仙姑结婚。仙姑。让蓉花园做到现在，你也是投资人之一嘛，对不对？你觉得那个赚的钱能够让你去国外做200万的小孩吗？慢慢存可以啊，因为。